完全没有任何症状。那中度的话会有一点点，那重度的话一般是做输血治疗，然后输血之后因为血液它会产生一些铁质的沉积，所以这个时候要避免吃含铁质的食物，包括中药。好货到你家，健康不用靠偏方，做料理真情趣，厨房好货到你家。你看这可以增进夫妻的情感或者亲子之间的我刚才没有拜托他，我也没有强迫他，自然而然他就拿起锅铲，他就帮忙，想要他的真心。你看，你们夫妻俩之间手，哇，好彩，姐，哎，姐姐不要哭，夫妻同心，其利断金，好事发生，跟着老师健康无负担，健康早餐只要5分钟，吃出超强记忆力，它里面有非常丰富的 Omega 3，所以你早上吃的话，你的脑啊就可以直接得到营养，这个油，对，油。所以这样做的话，其实你如果你准备好这些食材，不用三分钟，真的，从蛋白质、好的脂肪、碳水化合物、维他命、矿物质、纤维、酵素、植物素、酸菌，一直有，通通都有。而且我觉得小孩会喜欢。轻呼贫血症状，各种疾病要你命，正确补血有新招，精彩内容千万别错过。这贫血有的当然先天，有的是后天的啦。对，那你是不是真的有贫血，还是你只是一时这样站起来，哎呦，偶按铃就叫贫血呢？只是借口不想做家事，对不对？那是迟早会被识破的。对，我们今天有几种的症状，让大家来自我解释一下。好，来检测一下，这总共有7个症状，是不是有包括第一个睡很饱还是很累，然后觉得肌肉无力，呼吸会喘，第四个经常头晕，第5个血压偏低，还有嘴唇发白，另外你的这个大便的颜色变深色了，哎，总共有7点，来看看是不是有这些症状。对，很多，而且很明显，还蛮重的。明显最明显的状况是，我几乎是睡饱都很累，可是因为我本身我以前验过血，他说有地中海型贫血，所以我就觉得好像那种，可是那个贫血不是很严重，然后我的晕是很正常，我几乎一个月当中可能只有2-3天不晕，那2天突然觉得人是清楚的，可是其他都是晕，但是因为我有半规管不平衡，所以我觉得那个晕是属于那个半规管不平衡，就把它归到那边去，所以我觉得都是你自己归类的，我那事情真累。我都是在晕的啊，你现在所以我动作都不大，我是很一直保持在晕的状态，就很优雅的，对，自己会保持一个平衡，所以很少看到我很大动，我只有嗓门很大，其他动作都不会太大，就会晕，对，不用到真的运动，就是你要走一下就是会喘。哎呀，你刚说你也是这样，对啊，就是我是属于怎么讲，很容易喘的人，我有，因为我有过敏性气喘跟过度换气的问题，所以我一直觉得我喘可能跟那个就是比如说空气不好，像我之前只要换气喘都是只要有灰尘尘埋性的我就会喘，可是平时没有这种大型的，就是我平常呼吸都觉得吸不到肺，就是我需要很用力才会有办法进去的感觉，所以我平常动我也是，我的有氧运动都是慢慢的，可能是快走的那种，没有办法到太激烈的，对，太激烈。然后跑步也是都跑18秒、19秒那种，因为我跑2步就腿软，所以肌肉无力也是啊。小田呢？小田应该什么都没有吧？没有，我跟你讲，我除了睡很饱之外啊，其他都有。我以前读书的时候有一阵子开始减肥第一次，然后都是不吃的，就是一天吃2-3颗水煮蛋。然后有一天呢，升旗的时候，不是老师有时候话真的很多，而且那种校长怎么讲好久，大太阳，然后你都要就是站着，然后就开始晕晕，这样晃晃晃就砰就昏倒。然后这是第一次，你有发生过这个情况？对，这是第一次昏倒，然后后来就送保健室。可是那时候呢，我持续在做不正常的减肥，所以只要升旗就习惯性砰就会昏倒，就变成惯性的。这个我先简单讲。答案超过3项，你知道吗？可是3项是不是？3项那很容易耶。可是人人有啊。其实贫血血多少重不重要？其实其次，最主要是贫血不够的时候会导致你氧气不够，所以这些所有表现就是氧气不够。像比如说肌肉无力，你氧气不够，你肌肉没有氧气就没有办法发生能量，所以肌肉当然没力。你氧气不够，你要多一点氧，所以你呼吸就会喘。那你当然氧气不够，脑袋缺氧会头晕，甚至血压为什么会偏低呢？因为心脏越打越多的血，它血压就会偏低了，唇色发白。那第七个是什么意思呢？第七个就是因为什么会贫血？有时候是流失太多了。那流失太多，最常见流失的一个可能是
吐掉或者是肠胃道，还有女生有一个是生殖道的一个问题。所以我刚刚罗安的问题，我先教大家一个小胃教常识。好，其实有时候我有时候病人说他有贫血，他去检查过，那我说数值多少，其实他完全不记得。我告诉大家记两个数字，医生跟你比较好沟通。其实贫血没有绝对，贫血我们是看所谓的血红素。你可以看到这个数字哦，从小分的小儿科最辛苦，因为小儿科从出生下来满六个月，甚至到青春期，其实它的定义都不太一样。那我们成人就比较简单的，男性跟女性，我们看两个数字，一个叫做血红素 HB。血红素如果以男性来讲的话，14以下，女性12以下就算有点偏低。可是大家给他一个数字，如果男生在12以下，女生在10以下就比较严重，我们通常会比较注意。那第二个呢，刚刚罗安的地中海型贫血，我们是看下面这个叫血球底基，英文叫 MCV。MCV 如果在80以下，它正常值在90上下，可是如果小于80，通常就是贫血的一部分定义。那小于80有两个可能性，一个就是铁不够，缺铁性贫血，你一定听过这个名词。另外一个就是地中海型贫血。那像刚刚小婷说，那这招会什么的，就倒了，那个跟贫血有关吗？它的表现还是缺氧，氧气打不到脑袋，所以你就晕倒了。那为什么氧气打不到脑袋？我们现在所有的氧气是由所谓的红血球来携带的。那红血球从哪里来的？大家知道，从骨髓制造的。对，从骨髓，这很像一个产品，工厂链哈，在骨髓要差不多准备七天以后才会放出来。在这个血液循环链里面，它在经过肝或免疫细胞，它会把它破坏掉。所以你看，它这个破坏过程，它可以存活120天。120天它就要销毁掉，可是这过程当中某些因素，如果这个品质太差，或者你的肝或者免疫功能破坏的太严重的时候，它会排到12指肠里面。各位，你们大便小便的颜色其实都是你的血红素被破坏掉以后产生的颜色。所以如果12指肠这个地方被挡住了，有一个毛病叫做那个胆道阻塞症，小朋友先天的，他的大便都是白色，纯白无瑕，对，像陶土一样的白色，反而是不对的。那最后呢，你只会看到跟肾脏有关系。其实肾脏有毛病的人他也会贫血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在制造所有的红血球的时候，我们刚刚提到跟骨髓、免疫细胞、跟肝脏、12指肠这整个循环圈有关系。可是他受一个指令，告诉他你要多制造一点红血球，就是从肾脏制造的。所以其实贫血有很多因素了。我们刚才简单的讲分三大类，一个就是先天性的罗安这种先天性的地中海型贫血。第二种呢，其实是流失太多，流失太多，常见就是女生就月经量太多，对，她可能慢慢的流，她反而习惯了，但是一遇到状况就可能昏倒。第二个常见的，现在也有很多，她可能压力大，胃或者12指肠的溃疡产生了出血，甚至大肠的早期的癌症等，她出血都没有注意到。还有一个是痔疮，因为流血，你很快会来找医生，比较不会太夸张，但是有人真的硬拖也会。对，那最后一个是更常见现代的文明病。叫做营养摄取变差，因为现在减肥的人太多。以上你看，所有减肥的人大概都遇到这个，全部都会。其实我们一直我以为啊，从小大家说好像女生贫血是很正常的事情，只不过贫血就搁着不管，对不对？对，没人在理他的。其实不对的，因为贫血严重的话，其实是有可能会致命的。洪医师，其实中医好是从这个心、肝、肾这几个脏器来看我们身体的血。心脏大家都知道，因为它是主血液的推动，所以它跟我们的血量有关。在肝，它是主要储藏血液的一个器官。那中医的肝，它还包括很多的功能，比方说肝是储藏血，然后它有解毒的功能，可以把血液里面一些有毒物质给它做代谢或循环的动作。那脾胃是跟吸收有关，所以如果你的脾胃功能不好的话，你的血量、你的血红素它是起不来的。所以中医有所谓血虚这种名词，我这边提供一些所谓血虚的症状给大家参考。这是根据刚才讲说这几个部位来看的，比方说我们的脑部，如果你容易会有头晕或是记忆力减退，常常没有办法集中注意力，像如果有一点这种症状，对不对？其实我补充一下，像这种先天的地中海型贫血的人，它是有分轻度、中度跟重度。对，那其实我们比较偏中度，因为轻度就是完全没有任何症状。那中度的话会有一点点，那重度的话一般是做输血治疗。然后输血之后，因为血液它会产生一些铁质的沉积，所以这个时候要避免吃含铁质的食物。
超跨中药，避免吃含铁物，还对，所以我特别就是要跟主任讲说，对，像您就不适合补铁，这样反而是会让那个贫血的现象更严重。哦，那我们还要看哪里？看头发，发为血之余，一天大概会掉200根左右，那你可以看一下你掉下来的头发嘛。如果它是整根都白色，有点枯萎又分叉，那它不是一个健康的头发，表示说你的气血循环是不好的。如果它掉下来是很健康的，量又不多，那是自然的毛发生长周期而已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我们的结膜，结膜的看法是我们要用一根食指，然后把我们的下眼睑这样子打开来。我们是看结膜的颜色，如果大家不好分，可以把它跟自己的嘴唇的颜色相比，如果它跟嘴唇一样红，不一样，正常。对，因为我一看，哎，你嘴唇超红的，但是你的结膜就是偏白，所以我才会说，哎，哎呀，对比哦。接下来我们来看舌头，舌头如果你会觉得很光滑，容易会痛，或者是很干，甚至觉得整个嘴巴热热烫烫的，其实也是一种贫血的现象。甚至临床上有一种缺铁性的贫血的舌头，它是整个萎缩，然后非常的干这样子。接下来看我们的心脏啊，老是有一些不舒服，心悸啦，心跳很快的，也是属于这种贫血的现象。或者皮肤当然就苍白啦，或是干燥发黄，没有光泽，指甲容易断裂啦，变白，这个都算。但重点是刚刚有提到严重贫血要小心，甚至可能致命，啊、真的吗？